大家好，我是达伦。由于最近蛮多人都在讨论那个除热式的那个电热水器要怎样才能比较省电，所以今天要来带大家来了解一下。首先，先上一下我的那个电费啦。大家现在可以看到我的那个12月的那个账单了。12月的账单就是415块的，它是从那个9月21到11月212个月的时间了。我们那个3、4楼，简单来讲就是热水器跟洗衣机啊，所以2个月可以415块，真的是颇便宜的啦，就是真的是颇便宜的。回归正题啦，我们来看一下我们家的热水器啊。我们家的热水器就是一般的，这是没有工商的，就纯粹就分享给大家我的经验。我们家的是那个3级能效的一般都是3、4、5级啊，少部分可以找到那种2级能效的，但比较少。然后我们家是那个76公升啊，就是20加仑的，一加仑就是大概等于3.78541点点点点，就大概了。然后两大两小，我们家是两大两小，很够用的。再来带大家看呐、就是恒温型热水器的前端呐、要安装一个那个计时器啊。其实很多水电都知道了，这还蛮简单的。就是安装计时器之后，你要怎样才能比较省电？就是你们的使用习惯啊，就是你要尽量在那个尖峰时段啊，就是你设定，像我是设定那个4点到7点的、然后它就会自己加热啦，等于回家就有热水了。然后七点一到，它就是会自己关电，就不会再加热了，就会比较省电。切中间就是手动了，手动就是会持续加热啊，加到温度到它才会停。最右边就是关闭一般我都调自动，除非有时候就是可能出去玩啊，还是什么之类比较晚回家，可能就会把它调成手动，让它加热等到使用完的时候再把它调为自动。它的安装说实在也蛮简单的啦，就是前端就是电源进来了，然后后端就是那个负载的部分，就是接到那个恒温型热水器跟过载保护器的部分。过载保护器是怕说，如果假设停水啊，它里面如果没有水，然后又再持续加热的话，就是多一层保护啦，就不会有那个电线走火的情形发生这样。大致上就是这样因为但其实也是跟个人的那个使用习惯有差啦，就是如果你使用的那个热水量比较大的话，相对的就会比较耗电如果你没有泡澡习惯啦，都是用淋浴的方式就可能也有机会跟我们家一样，就是多省电的啦。然后，但我们家会这么省电，也可能是因为那个洗衣机没有天天在洗衣服啦。就可能2天洗一次，有时候2天洗一次有时候1天洗一次，就不太一定了。然后大致上就是也是分享给大家就是让大家知道一下怎样比较省电。但也有朋友说他的是那个2级能效的他开24小时还比较省电，但可能因人而异啦。就是像我讲的，就是可能使用的习惯使用的方式都会有一些差异然后你热水器安装的地方就是环境温度然后个人的使用的那个热水量的多寡这些因素都是会影响到说你的电费的高跟低所以也是要看个人的使用习惯大部分的水电工还是会帮你安装一个计时器少部分可能他就没有问，就没有给你装建议还是可以安装一个计时器就是如果你每天固定有在使用的话，安装一个计时器还是会比较方便，外加省电因为我之前就是有试过了，就是其实是我忘记就是我切成手动，然后我都忘记把它切成自动，然后它就是只要温度一掉下来，它就加热，温度一掉下来就加热，然后大概十几天了。结果那2个月的电费竟然就破千了，就1000多块了。就是我自己吓到，我老婆也吓到。然后我后来才想到说，中间有十几天我忘记把热水器切成那个自动。所以以我们家热水器3级能效来看的话，切24小时会比那个你有设定时的话，还非常耗电非常多了。所以你切24小时对3级能效的恒温型热水器可能还是比较耗电。那今天的分享就到这边啦，就是也是分享给大家怎么比较省电的方式
那分享就到这边，喜欢我的影片再麻烦大家订阅、按喜欢、加分享，谢谢大家，大家拜拜。